暗将军渔港要伫咧三楼来设置观景平台，要让来到渔港的旅客会当甲港区美丽景色看透透。将军区这几年的观光活动真多，每个礼拜拢会成真侪游客来遮佚佗。可惜渔港有诶建筑物已经旧澳旧澳，所以市府会伫咧渔港诶三楼打造一个观景平台，卖设千里镜，让民众来将军除了食好料理，卖当看渔港诶美景。我们会在三楼盖一个观景平台，然后再搭设一个望远镜的部分。除了说观景平台，嘛有专业者含旅行社做沙旅游，路线会使为平湖七米。目前呢，有进驻恒星客轮跟我们双极富七号客轮。那这两艘船的航线呢，我们可以从将军渔港，然后搭到我们的七美。三楼的观景平台预计在八月底完工。那完工了后，好游客会当在这哪啉咖啡，哪欣赏美景，也期待替将军的这家车带来愈多观光商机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